往梦想的路崎岖又漫长，成功的背后往往写满了沧桑。如果还有力量，你就挺起胸膛，有梦就不怕黑夜长。如果还有理想，你就迎难而上，别让生活恐慌。如果坚持梦想，你就奋发图强，希望就在前方，把你我照亮。通往梦想的路崎岖又漫长，成功的背后往往写满了沧桑。如果还有力量，你就挺起胸。我觉得有这个想法，想做世界最大，想做首富，这是对的，奋斗的方向嘛。但是呢，最好先定一个能达到的小目标，比方说，我先挣财1个亿。我觉得有这个想法，想做世界最大，想做首富，这是对的，奋斗的方向嘛。但是呢，最好先定一个能达到的小目标，比方说，我先挣财1个亿。我觉得有这个想法，想。